那古城里的月光，在你心底种下皎洁的浪漫，那诗意里的秋凉，唤起人们遥远而温暖的想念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月照禅鉴，驼铃声声，勾起丝路旅人望乡之愿。月映珠音，碧波引动，感受诗意里的一程浪漫。月季河落，客家之缘，让远隔万里的情意相连。梦回千年，上天把思念的答案写进了中秋的月圆，藏进月饼的香甜。在这禅鉴的夜色里，把阴晴圆缺的美好故事传颂不断。